一般人呢认为是小事情，微不足道啊。最容易犯过失，日常生活当中不知道戒戒，佛在经教里面教导我们摄存五观，每一天吃饭用斋的时候都要有观想啊。观想的内容就是让我们知道爱惜物力人力，升起感恩的意念。一丝一缕，一茶一饭得来都相当不容易啊！要知道农夫工人他们的辛劳啊，我们才得到这日常生活当中的便利。今天虽然是科技发达，人工大大的节省啊，利用机械来种植啊，产量增加了，可是还是一样要懂得节俭。戒俭是美德，戒俭是信德。我们看看诸佛菩萨，看看许许多多宗教的圣人，几乎没有一个不是安贫乐道。他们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事情？我们要多想想啊，要细心去体会的啊，有此必要吗？冷静的观察思维，我们就晓得他不是为自己，是为苦难众生。科技纵然高度的发达，众生还是敌不过业力。每一个人说实实在在的话，如果不能够转迷成悟，一生都是被命运所拘束啊，就如同法国预言家所说的，人逃不过命运的主宰。人的一生都是受命运的安排，好像演戏啊，照着剧本来演。有几个人在一生当中能够改造自己命运的啊？那是每一个宗教的真正修行人。啊，修行人不管是哪个宗教啊，总而言之都是教你断贪嗔痴，
都是教你念念行行为一切众生造福啊，真正修行人必定欢喜给社会大众啊做一个好样子。这在佛法里面讲真实功德啊，所以在日常生活当中不能不借鉴呢。日常生活一饮一啄懂得借鉴，他为社会大众服务就决定不会浪费啊，决定知道爱社会爱众生的，帮助他们惜福培福造福啊，众生得福，修行正果的人欢喜啊，众生在受苦受难，他们看到难过，但是也无可奈何啊！为什么呢？一切众生一生的际遇都是自作自受，诸佛菩萨大圣大贤们能够帮忙的是教学，是指导，有智慧的人，有福德的人遇到了，他能够依教奉行啊，能信能解能行的，这个人命运就转过来了啊，不肯相信不肯依教奉行转不过来啊。会转的人从念头上转，永远保持一个善念，这个人是真正会修行，诸佛如来永远生活在慈悲之中啊！佛家常讲慈悲为本，方便为门，慈悲是无私无条件的爱心，真诚的爱心，清净平等的爱心，爱护虚空法界一切众生，决定没有一丝毫分别之处啊，念念为别人利益着想，为别人福德着想，自己能忍受，忍受就是世现的忍辱波罗蜜。